伯母吩咐。那就听我的，一切我负责。你只要把水分打扮好，我要一个如花似玉的新娘子，可以吗？啊、哦，我应该做的。有问题告诉我。啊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怎么了？不认得了？你像月亮掉下来的，不是女人，是仙女。我替妹妹谈婚事，谈妥了。那好，人逢喜事精神爽。哎，那喝一杯。来，可喜可贺，我们要好好庆祝一下。来，干杯。干杯。弟弟啊，从美国来信，你看他还叫了金发女郎做朋友呢。哦、小子，总算替我们中国人捞了本了。讨厌，你漱口去。啊、哦。哎，我有个朋友啊，开计程车行，找个会计。你有没有兴趣？我怎么行呢？哎呀，算账嘛，你一定会。来，拿这个去见他，每个月7000，住还管饭。好消息，大姐，我有个朋友认识国泰银楼的老板呢。哦，你拿他的名片呢，还可以打7折哦。嗯，我们不是看了一个钻戒吗？20万打7折，才14万呢。哦14万也不是个小数。不是要你送了，只不过要买来戴几天，等婚礼完了就还给你。大姐，我们怎么能丢面子了？我替你想办法。大姐，大姐，你太好了。14万的钻戒不够看，这个怎么样？哇，闪白光的，一定很贵啊。嫁妹妹光是钻戒还不够，七七八八总要开销的，我再送你20万。为什么？好人做到底，等我从新加坡回来，我再买一栋别墅送给你。你坏透了，你贩卖人口，你不是东西。别生气，生意不成仁义在啊。哼，对我真有意思，钻戒借给我，半年后还你钻戒的钱。还不起，我算是你的人。一言为定，你我不必签合同，你是新娘子，你对焦，我听你的。我听妈妈的。大哪家饭店百里堂，我一时拿不定主意。我看这样吧，等秀文的舅舅来了再出点子。来了来了，来晚了来晚了，对不起大家，我先干一杯啊。你先别灌老酒，要谈的事情多着呢。金土，你要把人头弄清楚了再说。哎，我还有谁不认识？
新娘的姐姐你见过吗？不用介绍，我们是老朋友。大姐，闭嘴！你不怕丢人？是吗？修文的祖父是翰林，爸爸当博士，自己又是青年才俊，怎么会娶个应召女郎的妹妹做老婆呢？我是说你，怎么去找应召的？逢场作戏嘛，无聊。别骂我了，要告诉修文取消婚礼。我说不出口啊，我去。慢点。怎么？你让我想想。纸包不住火。这，等闹开了，大家的面子往哪儿摆？我重面子，也要里子。修文，不要跟他结婚，你能做到吗？听说你身体不舒服，哎，什么毛病？死不了的啦，能死倒好。能给你一封信啊，美国寄来的。我弟弟到休斯顿了耶。哇塞，泡黑妞啊，他
在联合国上班。大姐，雪飞，江姐，我不要了。小姐来信了，她进了研究所，她参观了太空科学院，她还认识了好多有学问的人。我回去泡汤了，大姐，你搞砸了。我想她会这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我不骂你，我是负的，雪飞，大姐，别哭了，让我来看看少将的来信，看看将来的苦日子，想往上爬，上不去，又跟你要掉在粪坑里。我一辈子挤不进了，少将他是最争气的。我不哭了，眼泪有了看不清，我怎么看心呢？我不哭了，我不哭了。你说话！
谢谢啊。哎，要三碗，再来一碗。修文，是你吗？哎，我想通了，你们姐妹是莲花，淑女而不染，高雅又芬芳。哎，对呀。跟他说话。水芬，说呀。哎，到底是读书人吗？读书有书香，说话也有口香啊。啊，在在在。金装人要衣装，你看他披上了白纱，不一样就是不一样。嗯，先喝一下。本来嘛，新娘子不简单呢，她呀是仙女下凡的命，躺在云里，睡在雾里，彩霞抱在怀里。哎，你要披了白纱当新娘，你的模样比花还娇。我可没那么好的命啊。哎，谁说的？谁跟结婚有我帮吗？谁帮我呢？要不要当股东老板？什么呀？我顶店面开馆子，你帮忙不用出钱，这样可以分红啊。你的好意啊，我心领了。哦，哎，你为什么不肯呢？我不但没有钱，而且我还欠了一大笔债。多少？你说。大贵，不要问了，我们是好朋友，谈钱伤感情啊。什么朋友？哎，我是男子汉，你是大小姐，我有种你有心啊。那干脆你有困难告诉我，解决了你跟我，做不到你不要理我。你笑什么？你是好人呐，我不能拖累你。哎，别婆婆妈妈好不好？我有20万，替你还债到底够不够？只要差不多，我还可以想办法。不，我不要你的钱，我一毛也不要。你的血汗钱我听得够了。哎，你跑什么？你吃错药了？哎。辛辛苦苦你挣来的，未开店图发展，你怎么鬼迷心窍，偏偏拿去点火烧了？我愿意，我愿意，我愿意。愿意，好，就算是拿去点火烧吧，看见火花我也认了。你送钱给贺水梅，连火花也看不到啊。不是送，我是替他还债啊。你图个什么呢？哎，不要磨牙，我办我的事，我有我的理。长发，跟你借10万，凑个整数，我还你，你到底肯不肯？哎，值得做的收你也可以啊。哼，乱糟糟我不干。好，我有20万，够了，我运气好，不够算我晦气。哎，你不行啊。嘿嘿，我不要你去当凯子。哎，你奇怪，我花的是我的钱啊。你啊，上了那个臭婊子的大洋当了。妈的，我揍你。为了那个臭婊子，你打死我好了。你
她是好女人，我要娶她。婊子无情啊，她怎么可能嫁给你呢？我的钱，给你，兄弟，我疯了，我，你放明白点，你要娶不到老婆，老子揍你。不是男子汉，像个大猩猩。废话，光屁股还有什么好看？你比猩猩还要丑。那我要看你的，任你现原形。你可以。你别使坏啊！你没看到吧？哎，我早就看过了。看个鬼哦！我看你是妖精，好迷人的蜘蛛精。你呀、啊，猪八戒。哎呦，那太好了。我也不必辛苦的去求经，盘丝洞里过一生。我美得很呢。我们是，不是仙。快回一杯。谁说不能啊？师妹，我替你还债。
你跟我摆面摊。有爱情，谁先比不了。爱情，爱情是地明金刷嘴皮，金小叔下的迷药。说什么？对不起，我马上要去当陈金龙的小老婆了。那我算什么？难道我是小白脸吗？我不干。你是堂堂男子汉，我不配。你心里气不顺，我明白。我十三点，我二百五。是癞蛤蟆想吃天鹅肉，你要吗？你慢好了，你要打你就打，你打好了。水梅，水梅，你欠我的不用还了，我还要花钱养活你，我要你回来，我要你啊！哎呀，大白天的发什么神经嘛！哎，今天晚上我就要飞新加坡了，这一去还不晓得什么时候才能回来呢。你坐牢。你是人家的少奶奶，跟大老板过日子，躺在云里睡在雾里，我捣什么乱，我搅什么局呢？我知道我是不应该，我又不是老母亲，我管什么下蛋呢？怪我良心担子太重了，压昏了头。他活生生的不把人当人，我实在看不惯，金山银海对上天又怎么样呢？佛烧一炷香，人间一口气，没香没气的珠宝钻石有屁用啊！我二百五，我想当新郎官，我想娶新娘子，我想白手起家闯天下。我我想养儿育女，我想不亏我们的老祖宗。问得好笑是不是？我知道，我是十三点，我是地上的癞蛤蟆，我没有翅膀配天鹅。我身体素来有毛病，我受罪，我活该，我活该。你哭哪门子劲啊？你看我这副窝囊相还嫌不够啊？还要把我哭得更丧气，还要把我哭得更倒霉啊？我哭也不是，我笑也不是，那要我怎么样嘛？你是男子汉，我是大小姐，你有种我有心，那干脆嘛。一花两大不要啦。
姐，是我。少强。小强，你从美国回来了？是啊。哎，大姐，小心啊！我知道你快要生了，特别从美国回来陪你。大姐，你肚子这么大了，应该躺在床上才对啊。大姐啊，天生劳碌命，不肯闲嘛。那不行，我找姐夫算账去。啊、他怎么可以这样对待我大姐？你怪他，是我自己要工作。哎呀！啊大姐，大姐，啊，大姐，要不要紧啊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我肚子好痛啊！啊！